我呀，哇，风太大了。大家好，我是西风旅游。不如一夜北风来啊，狂风暴雨，马上就降温了。昨天晚上下了一晚上的大雨，打的车顶都是叮叮当当，叮叮当。然后这个什么公司啊，窗户也没关好，冰冰棒的，吵了一晚上。现在温度突然的下降很多，冷成什么样？我现在呢，把车都收拾好，然后带小黄去医院去给他再做一次针灸和推拿，然后我们就准备往常德方向走了，我们就不回来这个露营的地方了，可能就直接上高速往常德。到时候要找个地方休整几天，休息一下，让它恢复一下。这风吹，昨天晚上就这两个门冰冰棒的。也不知道它这个关上关不上，冰冰棒的。哦呀，不行，想做个好事也做不了，管不住了。它又吹开了，这个很快就打烂了。刚才有清洁工人在这儿，但是他们好像也没钥匙还是什么，也没弄，要不然再吹两下，那个玻璃都烂掉了。但是我们在外边，它关不上的。准备收拾东西，准备撤。看看早上起来这个雾，水汽。昨天晚上突然降温，然后车里热，外边冷。停一下，路边停一下，要弄一下。现在我们去医院。上午的10点20了，正好去了做一个针灸，做一个推拿，也就1个小时多一点，然后出来吃个饭，就准备直接出发了。高速还有免费1天。小黄说昨天针灸、什么电疗、推拿也没有什么用处，今天还是一样的疼。我拿你的包就行了。现在是12点07分了。要走那就穿过去。现在我们要穿过这个电梯，从对面出去，然后去吃饭，再从这儿出去。那个1楼是饭堂，吃了饭以后就不去街上，在街上吃饭很难停车的。反正现在停车已经停在了前面吃饭。哇呀，好大的风啊！昨天都穿半袖，今天拿棉袄都上了。呼的这风吹的，现在不会，你一定要注意啊！再摔一跤，那是前功尽弃了。来，1个、2个，那个是香干是吧？香干、白菜，这2个菜加那2个菜。我要15块的那个套餐。在这儿吃了不打包。啊，白菜、茄子。茄子对白菜。放在这个。吃完这一份15元的快餐，然后我们就要离开益阳了，可能往常德方向。小黄的这个腰啊，一时半会儿也好不了。做了2次按摩跟针灸了，这个推拿还有个电疗，也不能马上接着再做了，因为它是针孔啊、肌肉啊都有一定的损伤，只能要缓冲一下再做。另外开车掉头太费劲了，所以我停车之前直接就把它停成这样的。
走的时候直接开出去。常德张家界出发。我们现在往常德方向，湖南常德方向，张家界方向一路畅通。对面的车道是往长沙、广州方向的、深圳方向的，已经塞得动也不动了。我们这边都跑得飞快，那边是一动不动。常德到了。请注意，过收费站后80米靠左行驶。都没，哎，那个是都放着杆子的。哟吼！这个没放了。啊，凡是这个小车，凡是这种的都没放杆子。这些都是开累了下来休息了吗？还是咋地？即將靠左行駛，廣洞庭大道歡樂水世界方向。常德的这条洞庭大道修的是真漂亮。卖水果的。離當前道路繼續直行2.2公里。还骑着老路。2公里後向右。现在我们到了这个柳叶湖国家度假区。柳葉湖是常德市的一个比较著名的景区。離當前道路繼續直行1.1公里。司马楼，大汤司马应该是刘禹锡吧？刘那里还挺好看。锡，那个是游船渡轮。不知道游客中心在哪里？这里是柳叶湖游客服务中心。哇，好冷啊！把车停在这儿，先过来转一转。那个标记，地标也搞得脏兮兮的了。这是什么？常德美术馆，好像都关门了吧？常德美术馆。应该是废弃了，锁门了。无障碍卫生间，蒙阳市。这个地方是去哪里的？动不了了。这当时花多少钱啊？全部废了，里边都废了。建这么个广场应该没有个亿拿不下来吧。走了。柳叶湖这里溜了一圈，我们现在准备去另外一个地方。其实在这边有个大唐司马城，但是我们没有去，人为的修的这个东西。红灯应该是可以直走吧，它这也没有岔路。等一等，它这个大唐司马城是纪念那个什么刘禹锡，但是它太那啥了，都是现代建筑后修的，没什么意思。我们只是路过。